们别错过这些令人惊讶的画作，你说是不是真的非常的好呢？最后，有同学想要走进菜市场的吗？看看你的观察跟这个小朋友一不一样呢？他说，鱼摊上的新鲜鱼肉。如果是你想找一个什么地点，找一个什么物品来跟他做比较呢？他说，肉摊上的。如果是你要接哪一句呢？美味鸡肉各有不同的味道。他写得非常的好，一个是新鲜，一个是美味。最后他请我们别错过这些什么美味的海陆大餐。你觉得他哪边写得特别的好？老师觉得他的海陆大餐写得特别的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在最后一句的海陆大餐呼应了前面所写的新鲜鱼肉，还有美味的鸡肉。如果他今天写的是菜摊上的新鲜蔬菜，那么他在最后一句就没有办法写出海陆大餐这么完美的句子。所以在观察的时候要仔细的观察，最后的总结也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接下来我们要一起走进游乐园里面去慢慢的观察咯。怡珍同学他在空中他观察到了摩天轮。小朋友请你想想看，空中有摩天轮，那你是不是该写一个地面上的什么游乐器材很吸引你的注意呢？我们来看看怡珍同学写的是什么。他写的是地面上的旋转木马。为什么他会写摩天轮与旋转木马呢？这两句非常好的是，第一个他在空中找了一个器材，在地面上也找了一个器材，非常的全面。那请你告诉老师，思考一下摩天轮与旋转木马有什么样的共通点呢？你想到了吗？怡珍非常的厉害，她找出了他们两个各有不同的旋转方式。她也提醒我们别错过这些有趣的游乐器材。她的观察是不是也非常的特别呢？现在就换你思考一下，走进动物园里面，你是否有更特别的发现呢？你还想走进哪些特殊的地方做观察呢？请你带着一双发现新鲜事物的眼睛，用心感受我们的生活环境，写下令人惊奇的特殊发现吧。今日习作，初阶挑战。初阶挑战是我们刚刚有一起进到了动物园里面去做观察，所以请你将你的观察清楚地写下来。别忘了要有2句，要找2个地方，要有2个不同的动物，或者是2个不同的物品。我们要能够找出各有不同的共通点，最后以这2个物品的统称做总结。今天你就完成了一个非常完美的一首童诗。高阶挑战。完成了初阶挑战之后，我们就要进行高阶的挑战。今天我们的高阶挑战只有地点不同，我们不再做动物园里面的观察，请你找一个值得观察的地点，后面的每一个文句都请你仿照习作里面的范例，将它完成。今天你就会完成2首非常完美的童诗。